英语学习系列：如何建立主动自慧学习法？欢迎来到今天的解析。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过这种状况？看文章的时候，明明每一个字都懂；看国外影片，甚至不用开字幕也完全跟得上。但是，只要一到需要你开口说话的关键时刻，脑袋瞬间直接大宕机，一句话都挤不出来，这真的超闷的，对吧？所以，我们今天这份解析的核心就是要来破解这件事。我们要来看看，到底要怎么把单字从书本上真正搬到你的嘴巴里。好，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进入重点吧。大家最常问的一个问题就是，我到底需不需要超庞大的单字量才能把外语说得好？这其实戳中了很多人的痛点。你想想，你可能苦哈哈地背了好几个小时的单字表，结果真正遇到外国人要聊天的那一秒，那些单字就像人间蒸发一样，让你整个人僵在那边。资料里面有个说法很生动，他说智慧就像是车子的燃料，没有它你哪都去不了。但是光把油加满是没用的，你还得想办法把燃料送进引擎里面去烧才行。要搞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得先拆解两个概念，一个是被动词汇，另一个是主动词汇。这其实也就是说，重点真的不在于你能看懂多少，而是在于你在那个当下，在对话发生的那一瞬间，你能多有自信地把它们抓出来用。你看哦，被动词汇就是那些你阅读或听别人说的时候可以轻松认出来的字。那主动词汇呢，就是你在聊天时可以毫不犹豫、超自然脱口而出的字。残酷的真相是，我们大部分人的被动词汇量绝对是远远大于主动词汇量的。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总会有一种可恶，我明明就知道那个字，但就是想不起来的感觉。来源资料里面用到了一个我觉得超级神也超级写实的比喻。他说，这就像是你明明有一个超级无敌大的衣橱，但每次出门你永远都只穿了3件一模一样的 T 恤，是不是完全被说中了？这几乎是所有语言学习者的通病，大家都在疯狂的囤积单字，把脑袋里的单字库塞到快爆炸。但是到了真正要穿出门、要开口说话的时候，你猜怎么着？我们总是只敢挑那几个最基本、最不会出包的超简单单字来用，就像那几件早就洗到褪色的万年旧 T 恤一样。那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这通常是因为我们掉进了一个叫做选择题陷阱的东西里面。你回想一下，当你在做那种 ABC 的选择题，或者盯着那种中英对照的单字卡时，只要你选对了答案，你的大脑就会立刻给你一点多巴胺，让你觉得哇超爽，产生一种哇我已经学会这个字了的错觉。但老实说，这只是一种错觉，因为你真正在训练的只是大脑里最轻松的辨识能力。你完全没有练到真正开口说话时那种难度高出好几倍的主动回想能力。难怪你一合上书本，那些单字就立刻跟你说拜拜咯。既然大脑这么会忘记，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这时候我们就需要间隔重复法出场了。概念其实很简单，就是要在第1天、第3天、第7天这种有规律的时间点去复习。你想想看，这就很像在帮植物浇水。如果你在考试前1天疯狂死记硬背，一次给它灌个10公升的水，然后接下来整个月都不理它，那盆植物绝对会死掉嘛。学单字也是一样的道理，我们要在快要忘记的那一刻，规律的去复习它，等于是给大脑发送一个讯号说，嘿，这个东西很重要哦，千万别丢掉。这绝对比你一次性填鸭式的死背有效太多了。而且呢，研究还特别强调了一个超级关键的点，搭配间隔重复的同时，你还必须做到主动回想。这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必须狠下心来，强迫大脑在没有任何提示的状态下，把那个单字给挖出来。记忆真正的威力其实是来自于你自己非常费力的把那个字从脑海深处捞出来的这个过程，而不是你一直盯着翻译看。只有当你把答案遮起来，眉头深锁，拼命逼自己去想那个形容环保的字到底怎么拼的时候，那个字才会真正死死地粘在你的神经回路里。如果你听到这里，觉得哇，这个主动回想要逼自己想，听起来超级吃力，谢美清张。其实在心理学上，这叫做适当的困难。也就是说，学习的过程本来就必须让你觉得有一点点不舒服，有一点点挑战性，记忆才会变强。
这就跟你去健身房练肌肉一样啊，肌肉就是要微小的撕裂之后才会长得更大更壮。反过来说，如果你觉得背单字这件事情超级轻松，毫不费力，那我得说，这些字大概很难在你的脑袋里生根。你需要给大脑一点摩擦力，真正的学习才会发生。除了刚刚说的记忆方法之外，我们还得聊聊语境。我们来对比一下哦，一个是孤零零的单字，也就是责任；另一个是一个完整的语块，对什么什么负起责任。单字是需要有前后文才能活下来的。你想想，总不会有人在跟别人聊天的时候突然大喊一句“责任”，对吧？如果你能把这种片语当成乐高积木，一整块一整块的学起来，那当你要开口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把整块积木塞进句子里，你就不用每次都在那边卡住，满头大汗的想说：“天哪，这个字前面到底要加什么介系词？”好，那我们知道了这些观念之后，实际操作上该怎么做呢？这份资料里有一句话真的完全打中我，他说：“1张好卡片胜过10张坏卡片。”这句话就是在告诉我们，拜托一定要重质不量多。很多人在学语言的时候会得一种叫卡片堆膨胀症的毛病，就是看到什么新字，管它的，先塞进单字 APP 里面再说，结果最后复习的数量多到吓死人，压力超级大。那感觉就像你家的冰箱塞满了几百年的剩菜一样，最后你根本连看都不想看，直接宣告放弃。那么，到底什么是一张完美有高价值的智慧闪卡呢？这个4元素架构真的非常有趣。第一点，就像刚刚提到的，你要写下语块，也就是常用的搭配词。第二点，找一个可靠的例句，一定要从真实的文章或影片里找，千万不要自己凭空瞎掰。第三点就是克漏字填空，你要把那个关键的单字挖空，强迫你的大脑去做主动回想。最后第4点，加上它的同源字，也就是把名词、动词、形容词一次通通包办。这4个元素加起来，就是一张能够真正帮你流利开口的神级卡片骨架。为了确保你做出来的每一张卡片都是最高品质，我们需要用一个漏斗模型来过滤单字。这个模型只有3个动作：捕捉、提炼还有储存。首先，从你看的文章或听到的内容里面捕捉那些你觉得有趣的字。接下来这一步很关键，叫做提炼。你要找出这个字最有价值的2-3个搭配词，然后勇敢地把那些超级冷门、根本用不到的用法给丢掉。最后再用我们刚刚讲的4元素架构，把它们储存进你的字卡库里面。你要记住哦，你现在是在策展你的单字库，而不是在当资源回收车盲目囤积。卡片做好了，那要怎么让我们的嘴巴真正动起来呢？来源资料里面推荐了2种超级实用的产出方法，一个叫做5句微型独白，另一个叫做任务型演练。你可以这样做，随便挑3个刚学会的新单字，逼自己用这3个字讲一段大约30到60秒的短篇故事。或者你也可以给自己一个任务，比如说用新学到的单字，试着跟你想象中的外国朋友解释要怎么泡出一杯好喝的茶。这其实就是在帮单字创造出真实的需求，这才能真正练到你嘴巴上的肌肉，而不是只停留在你眼睛看得动、脑袋想得通的阶段而已。接下来要分享的这个技巧叫做432流利度训练法。这个方法听起来超级简单，但杀伤力惊人。做法是这样的，针对同一个主题，你先讲个4分钟，接着重复一模一样的内容，但这次你要压缩在3分钟之内讲完，最后挑战用2分钟把同样的事情讲完。这其实就是在给大脑施加压力，强迫它在压力下加速运转。在你这样反复练习的过程中，大脑为了赶时间，会自动去找那些最快最有把握的捷径，把单字逼到能瞬间脱口而出的境界。这招绝对能彻底打破你一开口就结巴的魔咒。另外，为了解决对话的时候突然卡壳的窘境，我们可以帮自己在脑袋里建一个单字阶梯。你可以想象一下，这是一个爬梯子的过程，最底层是最简单的好，往上一阶是令人信服的，再往上爬可能是更高级、更有说服力的说法。在脑袋里建立这种阶梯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当你聊天聊到一半，突然忘记最顶端那个超级高级的单字怎么说的时候，你不会整个人傻在原地，你可以非常安全的顺着梯子往下走，用简单一点的同义词来代替。这不仅能让对话顺利进行下去，还能大幅降低你开口说话时的焦虑感。
好，说了这么多，要怎么把这些东西变成日常呢？其实每天只要花短短20分钟做4个简单的步骤就好。哪4个呢？补做单字，用间隔重复法来复习、跟读语音，最后加上短短的口说产出练习。每天只要花这么一点点时间，建立起自己的学习节奏，你的词汇量就会稳定的向上成长，而且绝对不会让你有一种被榨干的感觉。这完全印证了那句老话：微小的习惯会带来巨大的改变。你每天少量的持续练习，绝对比你1个月才跑一次图书馆苦读一整天要有效太多太多了。这时候可能有人会问，那有些单字日常聊天根本用不到，但考试或是看学术文章又一定要会，这种超难的字该怎么办？资料里面提到了一个我觉得超级贴切的策略，叫做耳朵慢炖。这就跟熬一锅浓郁的高汤一模一样，你要让这些复杂的单字慢慢地一点一滴地渗透进你的大脑系统里，你不用逼自己马上就得在对话里用到它们，而是透过大量的反复的聆听，让你的耳朵和嘴巴慢慢去习惯这些单字的长相跟节奏，这能大大减轻你面对艰涩单字时的心理压力。而这个耳朵慢炖的过程，其实就像是为你自己打造了一个专属的语言健身房。我们可以透过这5个跟读步骤来练肌肉。第一步，纯粹只用听的；第2步，看着文字稿边看边听；第3步，听一句按暂停，自己模仿跟读一句；第4步就有点难咯，你要把文字稿拿掉，直接跟着声音念。最后第5步，也是最杀的一招，去听不同口音或者是不同情境的音档来跟读。这招真的超有用，它能让那些原本印在纸上死气沉沉的抽象单字，在各种真实情境里整个活过来，最后完完全全变成你自然语感的一部分。为了一次到位，让大家看完马上就能开始行动，我们把今天的精华直接浓缩成这份超级实用的行动清单。你今天立刻就可以做到这5件事。第一，去抓出3个超级有用的新单词；第2，写下它们的搭配语块；第3，花个5分钟跟着音档练；第4，拿手机录一段大概40秒的微型独白；最后，明天早上起床记得测试一下自己能不能主动回想起来。这些步骤全部加一加，保证不到半小时就能搞定，而且你能立刻感觉到自己的进步。在今天这份解析的最后，我想留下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让大家好好想一想。你现在到底是在盲目地囤积字汇，还是真的在用心策展你的字汇库？请一定要记住，真正的关键从来都不是你死背了几千几万个单字，而是当你走进真实世界的时候，你到底能自信自然地拿出多少个字来用。只要你转变一下这个思维，开始重质不重量，把背单字跟实际的任务结合在一起，我相信你的语言学习之路绝对会迎来一个超大的翻转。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希望今天的解析对你们有帮助，我们下次见喽。